大家好，我是老外爸爸 Steven， 这些是我的六个女儿，老幺在楼上睡觉，我要带他们去铜锣买一些台式早餐，而且今天他们可以自己选他们想要吃什么东西，等一下我们就带回家试试看。 OK， 走吧。下车。这家叫做铜锣蛋饼，这个是很有名的。每个周末你来到铜锣的话，这边一大堆人在排队。四个蛋饼，两个辣，两个不辣。那个两个奶茶，两个豆浆。你要两个奶茶，两个豆浆。对。冰奶温的。啊？奶茶一个温的，一个冰的，然后豆浆都冰的。豆浆都冰的了。对。温的卖完了。好，谢谢。这样就好了吗？对。120跟160，180。好。All right。谢谢老板，老板娘，谢谢谢谢。谢谢，这样 OK 啦。Can you go over here and buy some 那个煎饺吗？嗨，老板娘，这个是什么？这个水煎包。水煎包。这个是小笼包。小笼包。是煎饺。煎饺。是萝卜糕。萝卜糕。哦。刚刚我们有买蛋饼，也许我们买一些一个萝卜糕吗？这个煎饺里面是什么？高丽菜猪肉一袋，好了。辣辣。OK。谢谢阿姨，这样多少钱？多少？80。80，好，这是光君铜锣蛋饼。谢谢，谢谢。拜拜。铜锣，你就找到邮局正旁边有这家叫做铜锣永和豆浆，耶，这是传统的台式早餐。所以你们每天先做这些烧饼是吗？对，三个烧饼夹蛋加豆芽，然后一个饭团不用蛋。这个饭团不加蛋吗？喜欢买的是他们的烧饼加蛋，还有豆芽菜，再加豆芽菜，真的很好吃。我们点了三个烧饼加蛋加豆芽，还有一个饭团不加蛋，给那个饭团是给范范来的。给范范来 ，OK。在上面是 ，OK， 把它烤熟，半熟，它的形状出来的，对，再把那个板定剂里面烘，哦 ，OK， 里面烘，烘到后它的色彩是差不多这样，多烤起来，哦 ，OK， 热胀冷缩的原理。这个很好吃，很澎湃哦。对对对对，很好吃。诶，只有铜锣有。是。铜锣有的豆浆有，其他都不讲。对对。是哈，我们好喜欢。饭团。饭团，传统的饭团。OK。对，太好了。谢谢老板。啊，不客气。谢谢。有空再来。对对对。谢谢。好。谢谢。谢谢老板，老板娘。有空再。请问可以看比较特别的邮票吗？特别的邮票。对。这个是重要的东西。哇哦。这个是1块钱的。好。这3块钱的。好。啊。当然是这个是最近的。这个了。这个最近是6块钱的。这是6块。好，那四个，这个6块钱的。这是有8块钱的。
寄国内台湾是8块钱。好，那 should I get this? You get the $6. 这个这个的就四个。好。这个是15块。姐姐买好了，你带回家慢慢看哈。这个28是现在我们台湾寄挂号28的。啊，这是28的。20块是也没什么需要，但是有时候邮票不够要搭配才比较好算啊。这个是一般寄。的时候要用到双花，那这个也2个，也2个，对，用到哈。这个鞋子是印花你用不到，因为印花是要专门是地震的，土地方面的，哈，他们要做什么遗产税那些，这些全部都印花，它顶多到200块这样子。哇，对，这个不是印花，那不是印料，是印花这样子。好，谢谢，谢谢。那就买这个哈。对。这个15的4个，60，270哈。好，谢谢。会给钱了，对。我觉得。好，你们跟阿姨说谢谢。谢谢。好，谢谢。给我看一下吗？我也要。好，我们现在在铜锣水果行，小孩说要吃榴莲，你们确定吗？五斤多。好，可以帮我们杀吗？切吗？谢谢，谢谢，拜拜。Got it, Bethany? Yeah. 开心吗？开心。All right. 要关门了。Hey, Bethany, 你买了什么？这个阿宝的早餐，牛肉蛋堡。还有一些茶，对不对？对。Say 二遍了。Heavenly Father, thank you so much for this food. Thank you that Taiwan is a land blessed with delicious breakfast. Please bless this food to our bodies. In Jesus' name, amen. Good morning. What's your breakfast? Mine is on the top of the top. All right. Adeline? I have 2个蛋饼，1个蛋饼，1个蛋饼。All right. Mine is on the top of the top.哎呀！蛋饼，我是面包。OK。还有萝卜糕。萝卜糕。萝卜糕跟汉堡。汉堡。All right, Bethany。我的是牛肉堡汉堡。OK， 那看来。是饭团，传统的台湾饭团。一些饮料，有一些豆浆跟奶茶，对不对？豆浆。还有阿宝，我们有买一些多的那个茶，大家可以开动了。怎么样？很好吃。你喜欢哪个部分？我最喜欢外面的那个皮，然后里面的鸡蛋和豆芽。可以看一下吗？Looks nice。嗯？这个。嗨，我要喝豆浆。是无糖的吗？嗯，不是，应该是有一点甜的。对，我要试一下。
天线。这个是蛋饼吗？对。有没有辣辣的？没有。没有。好。这次跑过来要试吃我们的汉堡。好的。这是什么口味？鸡肉吗？这是鸡排。鸡排。炸鸡排，一个蛋，还有菜，很好吃。今天你要吃的小宋饺子馆没有开，所以我就买这个来吃。下一次好了。没关系。那个我早上喜欢吃米粉汤，是加蛋，好像不是早餐食物，可是我喜欢喝热汤当早餐。OK。这个也很好。这是阿宝的。嗯。看看你的饭团是正常的吗？里面有什么东西吧？可以看一下的。有油条、肉松。Okay. 有。有菜脯。All right. 每个台湾人心里都有一个最好吃的饭团店。是。对。你的汉堡怎么样？很好吃，它有那个小黄瓜很脆，然后那个蛋很嫩，很好吃。就是全部都很好吃。对。大家 Siri 在吃什么？很好吃。Alright， 换我来吃跟喝。这个是一般的红茶。阿宝。红茶，无糖。我跟你要下一次加一点糖。OK， 好，我吃一点这个烧饼加蛋，加豆芽菜，脆脆的皮，蛋跟豆芽菜。嗯，刚做好了，那个皮就会很脆。现在已经过了大概半个小时，快要一个小时，是比较软的，不过那很好吃，香香的。里面有脆脆的豆芽菜，嗯，好吃。煎饺，里面有高丽菜跟猪肉。啊，我再一个，这个有辣。哦，你吃到一个好像是粘在辣椒里面。哇，上一次是吃花椒的。对，你打开那个，然后我照一下。这个吗？刚刚吃到这个，我刚刚吃的有点像这样子，对，有点辣辣的，够味儿，够味儿。嗯，味道很好，还有一口传统台湾的萝卜糕。嗯，这是台湾味，我们在美国都没有吃这个东西，所以我吃到这个就会想到台湾。好，我会点什么别的东西？豆浆，这个没有辣椒，安全了。没有辣椒，跟豆浆可以加辣椒。嗯 ，OK， 这个微糖，所以 OK，Yes、okay.。Joanna、Adeline and Elizabeth。嗨。我们刚刚去铜锣，你们去邮局做什么？买邮票。为什么？因为我们在集邮。集邮收集邮票哦 ，OK， 集邮，好，我学到新的中文字。为什么你们在集邮？因为我很喜欢邮票，喜欢邮票，而且朋友也在集邮，是吗？对，哪里的朋友？宜兰的，宜兰台北。OK，Great，、okay, 你要给我看一下你们的 collection 吗？姐姐先，拜拜。OK， 我这边是新的，全新的。Which ones do you like? 我喜欢这些，因为这边有鸟，然后这些是比较特别的。鸟的你喜欢？对，还有花的这些。所以你有的邮票都是台湾的吗？全新的都是台湾的。OK。今天买的是哪些？今天买的是这个，这个，这个。这个是高铁吗？对，高铁。
轻轻的。这个43块钱。今天也买的。对。43块的哇。对。一张。有到200。是跟 NFT 一样贵。还有这个。哇，今天买的吗？对。你可以给我看一下你最喜欢的邮票是什么？喜欢这个是马来西亚阿妈给的海龟。Nice。我也喜欢。这个是朋友送的。这个。朋友寄信的时候寄的。Oh, that's fun. Cool. 还有这个，这个是圣诞节礼物。朋友给的。朋友给的时候 ，OK。Great. OK, Jenna。你要先看旧来新的。今天你买了新的一些邮票嘞。好。你给我看一下。这是有今天买的，43块。怎么那么贵？对，43块的，是寄到月亮去了吗？不知道。对，还有这个15块钱的。OK。6块钱的，8块钱的，35块钱的。你是不是喜欢买各式各样的邮票？对，不一样。OK，Great。你最喜欢的是什么？你比较喜欢有动物的还有花的？可能是动物的吧，因为我喜欢马。OK。 All right。 我很喜欢这个鸟邮片，这张鸟邮片。Why do you like this one？ 因为我在阿妈家找到。哦，你在阿妈家找到了。OK, Jenna, thanks. Elizabeth,、huh? What about you?这是你收集的吗？对。哇、wow, ，好多！哪里来的？你去买的吗？嗯，对。全部都是你买的。有一些是他给我的，这是他给的，然后这也是，这也是，然后这个也是，这个也是。稀有的时候。是我先开始，然后 Joanna 要开始的时候，我给 Joanna 很多我已经有的。OK。然后之后 Elizabeth 要开始的时候 ，Joanna 给 Elizabeth 很多 Joanna 已经有的。对。啊 ，OK。对。Nice。传下来。OK， 谢谢你们分享你们的邮票。下午家庭时间，你们在做什么？我们在折衣服，看小叶，看吃榴莲。海伦，现在是开心下午茶的时间，要吃什么？要吃榴莲。你很开心吗？对。为什么？因为可以吃榴莲。Okay, so thank you, Elizabeth.Bethany. Hi. 我要吃榴莲。这次我们没有把它放到冷冻库，给它软软。好吃，很浓稠。浓稠。嗯，很香。能能的。Is it good? I want to eat it. 香香的。亲爱的，你有吗？啊，我有，在这里。喜欢榴莲，我喜欢吃软软，没有冷冻过的。这个是冷藏的。冷藏过。吃哦，没有吃过的人一定要去买来吃吃看。是，嗯，我今天都不敢开冰箱哎。真的，太笨癌，你有没有吃过榴莲？没有。为什么？因为它不好闻啊，这样看起来软软的。软软的，就把它想成是臭豆腐冰淇淋。太笨癌。Yes, no. Not bad. Not bad. 但是我应该不会。自己买来吃，因为、no, but I won't shoot it. But yeah, 你说你不会自己买来吃，我会自己买来吃，但是
还没有很不差，嗯、不差。嗯、OK， good. Everyone say good job. 潘潘阿姨。OK, Joanna, 你吃一下。Is it good? 好吃，有榴莲的味道。为什么呢？因为它就是榴莲。Elizabeth, your turn. Hi. Hi. OK, you want to try it? Is it good? 很好吃。OK, great. 现在换爸爸和恩雅。Olivia 一起吃，这个是你的，这个是我的，要不要我们干杯一下？香，能吃，香香的。Oh my goodness! Wow! The flavor, the creamy texture. Oh my goodness! That is some good fruit. 非常。Creamy. Is it good? Yeah. 好吃，对不对？我建议你买带回家，放在冰箱冷藏一两个小时，就是把它变成比较凉快的，然后再吃，就会不会那么腻，因为它的味道真的很重，很好吃。Look at that. Texture, cream. 不好意思。这个不太适合你第一次去跟太太约会的时候吃的。Is it good? 嗯 OK. All right, 今天我们吃台式早餐的影片到此为止，你们喜欢吗？台湾的早餐你们很好吃。你们讲一下你们最喜欢吃台湾的早什么早餐？我喜欢吃鸡蛋，可能煎饺吧。煎饺，汉堡。Natalie， 你最喜欢的台湾早餐是什么？嗯，玉饭团。玉饭团 ，Seven 的玉饭团，对不对、嗯、？OK， Bethany。嗨，我喜欢吃米粉面。米粉面，妈妈。她跟我一样喜欢吃热的米粉汤。我喜欢碗米线。碗米线，台中有一家碗米线很好吃，对不对？我的话，我蛮喜欢台湾的培根蛋饼，蛮好吃的早餐。潘潘阿姨，你最喜欢吃什么台湾的早餐？火腿蛋吐司。OK， great。现在换你在留言的地方分享一下你最喜欢台湾的哪一种早餐，请在下面留言。我是老爸爸 Steven， 我们下一次再见，拜拜。拜拜。